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囧瑟夫苦逼斯基。我今天来组新年的第一把键盘 Voice 65，由国内的团队 L-Lab 设计，采用了65%的配列以及当下非常流行的 Gasket 的固定方式。在键盘上还有一个小波轮，可以让你自己定义它的功能。听到这里有没有觉得很有趣呢？很好奇呢？那么废话不多说，跟我一起来开箱。Voice 65的国内团已经结束了。售价1698元，我收到的是正式版本，包装精致，很到位。我这一款是电泳黄加黑，很黄，这也是我的第一把黄色键盘，还配备了静音硅胶垫。背面是 L Studio 的 logo。开始组装。PCB 是热插拔的，好评。安装卫星轴，卫星轴选的是耳朵卫星轴。我买的这一包空格件的钢丝翻车，有点弯，费了一些时间去掰直。轴体我选择的是加达龙的 Cap 轴，金黄版，压力克数为50克。特点是轴心柱变大了，而且已经润滑过，这可以节约很多时间。不过润滑的有点过于多了，都有些溢出来了。装轴的这个板子，我觉得可以作为润轴板来使用。定位板有2个，铝合金和 PC 材质，我决定使用铝合金。将定位板和静音垫装在一起。这里还有一个针对空格键的硅胶垫。装上双头螺母。和 PCB 装在一起，用螺丝固定。安装轴体。接下来是安装 Gasket 结构。取下中框，上盖有多个槽位，需要贴上硅胶条。中框也贴上。相信大家也看出来了 ，Gasket 结构就是利用硅胶条夹住定位板的方式，替代传统的螺丝固定方式。这样可以让打字的手感更有弹性。用螺丝将上盖和中框固定，就能够稳固的夹住了。背面有2处线，分别连接 USB 接口和波轮。底壳配有绝缘垫。安装后盖，大功告成。贴上防滑脚垫。
键帽我选择的是 Enjoy PPT 的 ABS 黑黄二色。Enjoy PPT 出的 ABS 键帽，这听起来有点别扭啊，但确实是这样。为什么选择它呢？颜色配吗？数据线我选择的是 FBB 事务所的可换头数据线，我选了一个比较百搭的米黄色。开始打字。打字的手感很好 ，Gasket 结构的按键反馈没有那么硬 ，Cap 轴的出厂状态也很棒，利落顺滑。Enjoy PPT 的 ABS 二色键帽触感和做工都不错，在不到500块的价位已经非常好了。Voice 65支持 QMK 和 VIA 改键，可以直接在 VIA 里面设置波轮的功能，比如说调节音量。综合体验下来 ，Voice 65给我的感受是很惬意。安装步骤虽然相对复杂，但是设计合理，做工精确，让我很享受安装的过程。完成以后的体验也非常棒，如果有蓝牙双模，那就更完美了。值得称赞的是，这个套件从结团到发货只用了2个月，由衷的说一句牛逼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就全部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